技嘉的4060钛，大哥新买不长时间的显卡，那是说坏就坏呀。这3000多块钱的显卡，要是修不好，大哥今天就俩眼一瞪，干赔。咱们看一下大哥给我的留言板，300多块钱买的水冷。说实话呀，你对这个价位的水冷就不能要求太多。要是有这个预算呢，我呢一定选风冷，它不光稳定，关键它不漏水呀。处理这种进水冷液的显卡，拿到手以后，咱们必须呢得仔细观察一番。显卡的正面呢是没啥大事儿，看到背面的时候可就发现不对劲了。这点水冷液呀，一点都没白瞎呀，都搁显卡背板上边呢。把显卡拆开之后，即便呢是心里有所准备，我也没想到啊，这显卡能腐蚀的这么严重。像这种情况啊，只有一个办法了，水洗显卡。小火炕的温度直接给它干到200度，然后呢，咱们准备好一个盆儿，1瓶沐浴露，1把小刷子，接满1盆自来水。所有的工作呢，咱们都做好了，就准备开始干活。等显卡洗的差不多了，然后咱们再把沐浴露给它安排上。等显卡清洗的差不多了，马上用纸把它包好，擦干上边所有的水。最后一步呢，把显卡放到小火炕上边烤干。显卡洗完之后，咱们给它的全板供电来一个全面的检查。检查5伏供电的时候，发现这阻值也太低了，这不短路了吗？再看金手指上边的12伏，阻值只有20多，这不要了我的老命了吗？咱们先处理金手指上边的12伏供电。咱们首先测量12伏供电相关联的所有电阻。经过测量呢，发现这些电阻全部都是一个短路的状态。接下来呢，咱们需要把这些电阻给它全部断开，缩小短路的范围。经过我的一顿忙活呀，最后发现呢，问题出现在这颗电容上边。咱们给它放大看一下，这颗电容呢已经炸得稀碎了。像这种情况，咱们也不用留着它了，直接把它换掉就完事儿了。再次测量12伏的供电呢，已经修复正常了。然后呢，咱们再把刚才拆掉的所有料件都给它恢复成原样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处理这个5伏的供电这块的故障呢，相对来说就没有那么复杂了，就是给核心供电的这个芯片出问题了，把5伏的供电阻值给它拉低了。咱们把这个供电芯片直接给它换掉，看一下能不能解决问题。更换完供电芯片，5伏的供电阻值呢也恢复正常了。最后一步，把显卡的火搂上，检查显卡上边的4个基本工作电压已经修复正常。开始装显卡，整点冰冰凉，纯手工的涂抹呢必须给它安排上，扣上了3P 的大空调就算完活了。显卡修好之后，甜甜圈的烤机呢那是必须得给它安排上的，温度72度，平稳运行。接下来呢，咱们看一下正版的 3D Mark 压力测试，通过率 99.4%。最后的游戏测试环节呢，咱们安排一个绝地求生，整体游戏运行丝滑流畅。今天这块技嘉的4060钛就算成功的修复了。